回来，很多人认为呢，睡觉打鼾可能是过于疲劳。那如果是长期打鼾呢，不仅干扰枕边人，也是身体出现毛病的一个预警。是，有的人在发现打鼾的问题之后呢，会尝试使用止鼾贴或者是鼻夹，但是这些辅助用品有效吗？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打鼾的现象呢？今天的生活小学堂带你去了解。有些人过于疲劳或鼻塞，晚上睡觉就会有打鼾的现象，是什么原因会造成打鼾？打鼾的时候是因为呼吸道有狭窄的部分，所以呢，当我们有感冒的时候呢，我们的鼻子会堵，上呼吸道的软组织会肿大，鼻涕的量也会比较多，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呼吸道自然会狭窄，所以打鼾是算蛮正常的。当我们很疲劳的时候，很缺眠的时候呢，我们睡觉做梦会比较多。虽然我们的头脑很灵活，一直在做梦，但是我们的肌肉其实会松懈，所以在这些状况下呢，肌肉松懈、塌陷的部分会比较多，所以会打鼾的更多。中医古籍《黄帝内经》也记载了打鼾的病因，这当中跟肥胖和气虚有关。有些只是轻微疲劳以后，它只是这样而已。那有一些哦，它是这一种哦是好像一个交响乐曲，不断的在那边打鼾，所以古代的医家把它叫做雷鼾声，没有？就好像打雷这样的声音。临床上我们收据比较多的就是属于肥胖型的，中医叫做痰湿，跟气虚的，就是很容易疲倦的，就是有些人看起来很肥，体格很大，但是他们哦，你叫他跑2下，他就有点气喘，在我们中医里面叫做气虚气虚肥胖的人，他都会有这个问题。那么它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讲呼吸的时候要用一个力把它推动上来，当他晚上睡觉的时候，他的肌肉没有力垂下去，因为他太熟睡的时候放松肌肉，肌肉整个垂下去。当我们身体有气嘛，它会把它拖上来，但是它拖不上来，所以它就阻塞那个气道。从中医角度来看，可通过辩证治疗，例如喝止鼾汤来改善情况。食材包括葛根、红枣、海竹、川芎、龙眼、枸杞和党参。葛根它本身有生清阳的作用，也就是说它能够加强我们的肌肉的收缩力。那这个是现代医学的研究，所以我们用葛根、海竹主要就是它能够滋润肺，那么有养阴的作用。因为打鼾的人，他第2天口很干，喉咙很不舒服。那龙眼跟枸杞子、红枣，这个是因为它带一点甜味，可以遮盖那个我们葛根的一些味道。那么同时这3样又可以补血跟补气的作用，还可以调心。那个党参主要是补气，那么它可以增加我们身体的能量，然后不会那么容易疲倦。还有一个就是川芎，川芎这个是带有一点比较辛苦的味道，但是它主要的作用是能够帮助活血，促进我们咽喉部分的血液循环改善。把水煮开，再把已清洗的食材和已汆烫的瘦肉倒入锅中，慢火煮大约2小时即可食用。另外，按摩耳朵后部也可起到辅助的作用。就是当我们耳后这边这边按到这个骨头下面有一个尖尖的地方，那么这个地方你要睡觉的时候，你把它按摩一下，因为这一个我们叫茎突的骨头，它挂着4块肌肉在这个喉部，所以当你按摩这个地方的时候，那个肌肉就会有一些气的循环比较改善，所以这样的话，它就会使到它晚上打鼾的那个次数减少。
市面上也有许多止鼾辅助品，其中一种止鼾鼻夹，主要扩大鼻腔空间；另一种是止鼾头套，来达到闭嘴呼吸的功效；还有通过推前下巴来扩大呼吸道的牙套。这些辅助品到底有效吗？如果用的正确的，能够对症下药的时候，稍微能够帮助舒缓这个问题。但是呢，如果你一个患者的主要问题是因为舌后根或者软腭塌陷而造成呼吸阻塞，那么你戴一个在鼻子上套一个胶布是不会有效的。所以我觉得我是建议病人如果有怀疑这个问题，还是来找个专科来做个判断。睡觉打鼾并不意味身体出了毛病，但如果睡觉时呼吸暂停，则需提高警惕。医生表示，有些病患每晚睡觉呼吸可暂停超过30次。如果一个人在睡觉的时候呢，常常有突然间无意中醒来的现象，或者需要频率的上厕所，那这些都是呼吸中断阻塞症的现象。因为当我们的上呼吸道阻塞的时候呢，我们的身体在缺氧的状态上会制造更多荷尔蒙，导致我们的肾脏制造更多尿液，所以排尿的次数就会比较高。当一个患者呼吸中断的次数很高的时候呢，他就会一直在缺氧的状态中，就会导致患者比较浅眠，他的睡觉的品质不好。所以很多患者呢都会说，他们虽然睡足8小时，但是隔天早上还是会觉得很累。睡眠呼吸暂停可引发一系列疾病，如高血压和心血管疾病，因此应尽早检查。一般可能需要呼吸机或口腔矫治器，又或是借助手术来治疗。今天的师生有约就播到这儿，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与您再会，再见。